主后2026年3月初9，每日圣安宫读经。活命的美娘，圣经咱做伙来听读。约翰福音第6章22到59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，约翰福音第6章。隔日，还伫湖对面岸，迄阵人发觉伫遐只有一只船若定，耶稣嘛无甲门徒做伙坐船，干焦门徒家己过去。毋过有几若只船对提比哩亚来到瓦群主感谢了后，互众人食饼迄个所在。众人一个发觉耶稣甲伊的门徒拢无伫遐，就坐遐个船过去加比农找耶稣。众人伫湖的对面岸找着耶稣，就甲伊问：rabbi比，你什么时来遮？耶稣应讲：我实实在在甲恁讲，恁找我是因为有饼食到饱，毋是因为看见新热。毋通为着会败坏的食物拍拼，着为着久长存在，会当互人得到永远的活命，迄个食物来拍拼，就是人子要互恁的，因为爸上帝已经甲伊勘印认定。因就问耶稣：要完成上帝的工作，阮着做甚物？耶稣应讲：信上帝所册，迄位就是做上帝的工。因就问：你要行什么新约，互阮看来信你？你要做甚物？阮的祖先伫旷野食吗哪，拄拄照圣经所记载，伊有将对天来的饼互因食。耶稣就甲因讲：我实实在在甲恁讲，毋是摩西将对天来的饼互恁，是我的爸将对天来真的饼互恁。因为上帝所赐的饼，就是对天降落来，赐活命互世间的。因就甲耶稣讲：先生，请你不时将即个饼互阮。耶稣甲因讲：我就是互人得到活命的饼，来我遮的人一定袂枵，信我的人一定袂喙焦。毋过我捌甲恁讲，恁已经有看到我，还佫毋信。爸所互我的人，拢会来我遮，来我遮的人，我绝对袂甲伊气杀。因为我对天降落来，毋是要照家己的意思做代志，是要实行找我来迄位的旨意。找我来迄位的旨意是安尼：伊所互我的人，我连一个都袂丧失。伫末日，我会互因搁活。因为我的爸的旨意是要互所有看见囝来信囝的人，拢会得到永远的活命。伫末日，我会互因搁活。因为耶稣讲：我是对天降落来的饼。犹太人就私下议论，讲：这人敢毋是约瑟的囝耶稣？咱捌伊的爸母，现在伊哪会讲我是对天降落来？耶稣就对因讲：恁莫伫私下议论。若毋是找我的爸引带，无人会来我遮。来我遮的，伫末日我会互伊搁活。先知的册有记载，众人拢会接受上帝的教示。所有听趁爸对伊学习的人，会来我遮。这毋是讲有人捌看见爸，只有对上帝遐来迄位捌看见。我实实在在甲恁讲，信的人有永远的活命。
我就是互人得到活命的饼。恁的祖先伫旷野食吗哪嘛死去，这就是对天降落来的饼，互人食了袂死。我就是对天降落来迄个活命的饼，人若食即个饼，会永远活地。我要互人的饼，就是我的肉，是为着要互世间人有活命献的。对安尼，犹太人互相争论讲，这人哪会当用伊的肉互咱食？耶稣就对因讲：我实实在在甲恁讲，恁若无食人子的肉，无啉伊的血，恁内面就无活命。食我的肉、啉我的血的人，就永远会活命。伫末日，我会互伊搁活。我的肉真正会食着，我的血真正会啉着。食我的肉、啉我的血的人，踮伫我内面，我嘛踮伫伊内面。永活的爸找我，我嘛因为爸来活。亲像安尼，食我的人嘛会因为我来活。这就是对天降落来的饼，毋是亲像恁的祖先所食的饼，因食了嘛死去。食即个饼的人会永远活地。这个是耶稣伫迦百农的会堂教示人的时讲的话。活命的美娘，遐个经历5块饼、2尾鱼新约的人，搁到迦百农来找耶稣。今仔日的经文记载，这群人甲耶稣对话，因期待会当亲像祖先伫旷野食吗哪，询问因着做甚物才算是做上帝工咧？耶稣是毋是会当搁再行新约，互因相信伊咧？主耶稣强调，因为上帝所赐的饼就是对天降落来，赐活命互世间的。换句话讲，耶稣就是生命的美娘。天父的旨意是要互相信耶稣的人，会当得到永远的生命。犹太人因为耶稣这个讲法，就私下议论，搁怀疑耶稣的身份。主耶稣再次强调，伊就是对天降落来，赐活命互世间的。耶稣所要赐的美娘，就是伊的身躯，为了互世间人得活命献上的。众人为这争论。耶稣要安怎会当甲伊的肉互人食咧？主耶稣继续讲：食伊的肉、啉伊的血，就有永远的生命。会当甲耶稣连结，也因为耶稣通活。众人听到耶稣讲爱食伊的肉、啉伊的血，拢感觉不可置信。其实，规约中立约的动词就是切开的意思。伫古代近东的立约文化中，双方会将精生破开分两半，相对排成两热，搁做伙对切开的尸体中行过去，也是取立约的精生的血绣点身上。这代表对约定的坚持，以及毋守约定者的结局。双方立约了后，为了表示彼此信任，会将抬过的精生项式，搁共同用餐，称作立约之餐。主耶稣的回应是要提醒群众，爱追求借着耶稣的工作，甲上帝重新立约，成做真正属上帝的子民。先知耶利米和以西结拢讲过，
上帝要重新甲人立约，甚至主耶稣伫最后晚餐中擘饼、啉杯的时所讲的话，也类似立约的过程。约翰福音提醒咱，主耶稣就算拥有能力，搁甲天父亲近，伊也要顺从天父上帝的旨意，成做上帝甲人立约的肉甲血。耶稣甘愿破碎家己，成做立约之餐，是上帝对伊的子民的疼。伫即个新约中，上帝并无爱咱行过切开的情生。伫立约的过程，上帝无爱咱付出真济代价，只要咱单纯相信，搁坚守即个约，伊就会借着耶稣赐了永远的性命互咱。因为安尼，主耶稣讲：“我就是互人得到活命的饼，来我遮的人一定袂枵，信我的人一定袂喙焦。”默想，相信耶稣就是接受伊为咱所做的一切，包括接受上帝借着伊甲咱所立的约。既然是立约，我是毋是会坚守即个约？我是毋是真正较无上帝借着耶稣所赐活命的美娘？相信耶稣就是接受伊为咱所做的一切，包括接受耶稣借着伊甲咱所立的约。既然是立约，我是毋是会坚守即个约？我是毋是真正较无上帝借着耶稣所赐活命的美娘？咱做伙来祈祷。主耶稣，感谢你遵照天父上帝的旨意，成做我性命的美娘，互我会当借着你所放撒的宝血甲身体，通得甲上帝立永远的约。愿你帮助我继续坚守即个约，也用守约的态度为主活，奉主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